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不喜欢大汗淋漓去运动的朋友们，今天李医师呢教大家一个简单指甲按摩操，来提升我们身体的免疫力，增进整个人的健康。大家都知道，身体的末梢处是血液流动全身时一定会经过并折返的地方，尤其是手脚的末梢聚集有很多的神经。不仅如此，聚集在此处的神经还非常的敏锐，这也是为什么刺激手指时能够起到一定的养生效果的原因。每个手指头对应一个身体的不同部位，睡觉前或午间休息的时候都能够揉搓，可以舒缓压力，增加体内血液循环。而对于冬天手脚容易冰冷的人，经过一段时间的指甲揉搓，可以起到很好的改善。那这个指甲按摩操该怎么做呢？我们用大拇指与食指抓住另一只手的指头，长出指甲的两侧，然后呢开始揉搓，一处约有10秒钟，最好用力揉搓，因为力道不够时很难起到效果。觉得有点痛就表示有效了，但也别太用力，避免受伤。我们可以参照手指与身体的对应表，如果有对应不适症状的人，最好多揉搓20秒钟。大拇指对应呼吸器官，可以改善咳嗽、风湿痛等；食指呢对应消化器官，可以改善肠炎、胃炎；中指对应耳朵，能够改善耳鸣；无名指刺激交感神经，提高免疫力；小指呢对应循环器官，比如心脏、肾脏等，对高血压、糖尿病、眼睛等有效果。我们一天最好揉搓1到2次，通常只要1个月的时间就会改善不适症状。效果好的人呢，甚至只要几天就会见效。没有疾病的朋友也可以做这个指甲按摩操来预防疾病，提高免疫力。朋友们，平常不妨动动您的手指，按一按，小小的动作却有大大的效果。好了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请帮李医师点赞分享并点亮小铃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